Hello， 现在是晚上了，我已经穿好睡衣准备要睡觉了。但是我看到了一个东西，我看到一个学生 tag 我说他们毕业了，然后他也很希望我也剪一个关于他们的影片。然后我就想了一下，好像1年前有这个打算哦，就他等他们毕业的时候要发一个。为什么我看起来这么的黑？对，我晒很黑。好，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我本来要1年前有打算要剪的，可是中间我在坐飞机的时候有剪一部分，然后中间因为档案 lost 掉，然后又找回来之后又软体又更新，然后更新完之后又整个 lost 掉，整个软体都没有办法用，所以我又重新下载软体，所以我现在整个母片都不知道跑哪去。好的，我会剪的。这暑假除了那个访问影片要剪之外，就是这一部了，要期待哦。